欢迎回来。大陆湖北省十堰市云溪县城关镇的东方小学，昨天发生了一起学生家长因为女儿她的暑假作业没有完成，所以在开学的时候被学校拒收，愤而持刀砍人的事件，造成最少三名学生和一名老师死亡，另外有五人受伤。之后，这名家长也在校园跳楼自杀身亡。警方说，嫌犯陈延富的女儿没有完成暑期作业，开学报名时被老师拒收。陈延富一号以报名为名，拿着水果刀进入教室行凶。南方都市报引述家长的话说，陈延富的女儿之前因成绩不好被劝退转学，但又被新转的学校拒绝。一号早上，陈延富来到东方小学五二班，希望能让孩子入学，但老师说班上学生已满，于是陈延富拿出刀子捅伤老师，几个孩子往外跑时也被捅伤。另有大陆媒体二号引用陈延富老乡的话说，陈延富的女儿平时没人照看，学习成绩的确不好。九月份开学是五年级升六年级，报名被拒绝后，陈延富向多名熟悉的老乡和朋友抱怨称，他求了老师四次，差点给老师跪下，老师就是不接受。校园血案在令人震惊之余，也引发社会反思，为什么这样的情况一再发生？湖北教师姚立法认为，学校对学生的惩罚过当，激怒了家长，酿成了悲剧。学校作业没有完成，不给他报名，不让他进教室，他的付出不能接收，发生了这样一个杀人事件。班主任要是执行学校的规定的话，当然是学校的问题更大，要是老师个人决定的话，他的责任更大一点。也有网民质疑，警方公布的行凶理由很牵强，推断另有内情。不过当地政府不愿进一步透露。网上不是已经有消息了吗？我们正在处理这个事情，不好说了。姚立法认为，校园血案近年在中国频频发生，社会不公是其中一个主要原因。新潮人记者熊斌、舒灿采访报道。